异地集训的日子真无聊呀，这里也太多余了吧，人也变得蔫蔫的。不过忙里偷闲喝杯咖啡很开心，写了这么多，如果有人愿意看到这里，那么他一定也是个很无聊的人。哈哈哈。我看完了，但我拒不承认我是个无聊的人。我以为对一切都保持好奇心的人一定是有有趣的灵魂，比如我。以及下雨天和音乐更配哦，详情向左上方看，希望你的心情能出太阳。衣服还没收起呢，就下起了雨，街道的四周心情像小拿铁很不错，帮你点一杯。忙到冒烟的考试中，正需要这样一杯香草的。最近是雨季哦，别忘记带伞，天气凉爽，记得多带件衣服。这也关系，你也一样，不论有多大的雨，心情都不要下雨。记得我的问候，就别忘了带上好心情。却要不可及是什么天气让我？雨季过去了，我也集训完要回家了。我们能见个面吗？求求你先回去吧，好不容易来这儿出差，我有个地方要去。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个地方还是一间咖啡馆。异地集训的日子真无聊，这里也太多了。最近是雨季哦，别忘记带伞。你也一样，不论有多大的雨，心情都不一样。我以为对一切都保持好奇心的人，更是有有趣的灵魂。我们能见个面吗？就在这里，我会一直等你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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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等到你了。曾经一杯一醉，终落别的江水，此女尝尽前尘往事，怪我如戏太迟，重蹈过往沧桑，曲终离合悲欢。下雨天和音乐更配啊。陈翔6:30。